怎么说？要来一把，但是不是很凶猛的武器大师，打鸡缸也可以，确实可以，真的可以，这个是可以，大家操作起来。但这样的话就是要对着带了，要不要锁？锁了，武器对战，大概率是金刚影啊，应该没有什么别的可能了。这不可能，别给我整这花活。对面这不好选艾希了，对。卡利斯塔吗？真的吗？敢选吗？就是跟你打对线了，卡利斯塔。侠，哎，侠，侠是防御武器一个比较好的选择了。嗯。但是前提是武器的发育不好。但武器如果发育好的话，你就算侠也没办法，对吧？那肯定了，贾克斯这英雄打 AD 本来就有优势。哎。锁了，我们今天的一个关键对局，上路还是一个焦点点。这个焦点关键，对，贾克斯对战金刚影，可以打得过，对线也可以打得过，就而且其实有一点小 counter 的，不要看操作吧。我们也是马上，老干爹对战 V 三，今天大家也是等到了九点半啊，这场终于来了。先看一下双方的即时符文情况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都是比较常规，然后小花这里也是带着香味猛冲，常规的带法。召唤师技能这里的话，西野是选择带的进化，毕竟对方控制比较多。而 Ace 这里带疾走，也可以明显的看出他这一场就是选择要游走支援了。嗯，西野很稳，带着选择进化，然后其他点的话没有什么值得注意的点。对，主要他这个进化在中路发育就可以了，就是怕蜘蛛什么，前期不要被蜘蛛抓到，他中路就靠发条可以守住线就可以了。对。关键上单，上单跟下路是上单，我觉得今天可能会很好看，因为我觉得今天狼行的脾气上来了，在前两把前一把的过程中，我们就只说 V 三啊是单杀了对面，然后也是其次单杀了对面 UOL 的一个对面上单，对，而且压了30多刀，那把真的打得挺好的，只不过前两条龙没有被他抓到机会下来支援。双方的一个开野，老干爹这里还是比较常规的，而 V 三这里是没有选择去帮，但是藏了一手。没有露头，战术横扫扫一下，这个眼是被看到了。一级来说不太好打的原因，是因为金刚影有一个战术横扫，能够去扫对面的血线，然后自己还能回复，直接上来打靠很凶，但是没有晕到。哎，躲掉了外圈，这波还挺细节的。这一场还是要看蜘蛛在前期的一个节奏。对。蜘蛛选择速三啊，直接 F 六也没有打。对，他是选择红 buff、蓝 buff， 然后再配合蛤蟆速三。那老干爹河道是有一个视野的，以及男枪往上半区刷，所以下路双人组也不会推太过深入的线吗？被 gank 的几率还是比较小的。因为维坦下路是因为蜘蛛会往下靠嘛，对，而且这两个英雄确实可以打得凶一点。是。西野把线推过去，现在是有线权的，可能对小发生来说更好打一些。是前几集的话，发条这里肯定还是可以推线的嘛，毕竟手长。对，就是线权转移的那个点是在于瑟提出了熔渣巨人之后，他的一技能的前手猎炉会触发熔渣巨人的那个伤害，所以导致这个小兵第一时间会被全部推完。嗯，上路镜头确实也是比较多，哎，一直在换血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药瓶的情况啊。哎，这些定套之后想打，触发自己的余震，双方换了波血线，换了波技能，余震全部消掉。Peanut 也是往上半区刷的，利用中路入侵对方野区，所以上路也是打得比较凶一些。是，这个惩戒没有交出来，是被对面的蜘蛛给 Q 加惩戒惩戒下来。狼心已经先一步的回城。对，因为刚才他的药瓶已经磕完了。对，让蜘蛛只能被迫去选择下路河蟹。这不想找机会吧？W 这边还在定一下之后，还有一个勾，哎，再找角度，这个一没有中，对，而且也没有多少蓝量了，第四发子弹爆出来，其实双方二 v 二的话，想要在前期造成击杀还挺困难的。其实现在都在为自己的打野去造一个血线的优势，对吧？大家都在换血，
然后打野谁先来，可能对面就会有危险了。但其实老干爹这边有意识到了，刚才女坦去看了一下石头人，对对对对对，知道蜘蛛在这边野区嘛，因为固定的，他肯定要吃下路核心，晕到了，他也没有什么事情可做嘛，这段时间。这波蜘蛛只能选择蹲了，但是有一个进化的，而且触发自己的相位猛冲吧，跑得很快，都还可以。蜘蛛这波没有反到 F 六，他选择帮中路推波线。那他没有什么事情可以做了，但他这样的话回城的时间就慢了。哎，这个像小蛙身要领先他一只野怪了，对的，撞一下之后跳斩打这套，但这套二踢脚踹的并不很疼。这个战术横扫扫了一血线回了一血，有点伤，蜘蛛有点关接了。蜘蛛现在想要做事情，对，他想做事情做不到。如果他做不到的话，真的对他来说是很亏的，因为这段时间拼大的一直在发育，四分钟刚好的一眼。哦，但是这波狼行比较深入呀，对，要看一下这波要操作一下了。看到了，这里是有机会，蜘蛛可以直接有闪的，有点难啊，逼了个闪，逼闪了。逼一波闪现的话，感觉接下来他们还会来。但没关系，蜘蛛这样就直接逛起来了。对，这样男枪现在已经领先了十刀了。这个兵线赶紧推进去啊，要不然有点难受。哎呀，感觉推不进去了。卡米尔回家补了一把多兰，再补了一把白剑，还好 Mark 过来了，不然一个人不敢推的。是，不推了，那不推了，那这兵线要被卡了。让他走，有 TP 吗？没有，刚才哎有 TP 还好，就是刚才如果是想说去留 TP 打龙团的话，我觉得这波是有点亏的，但还好是有 TP 可以交上。其实前面现在我们看到，一般上单的第一个 TP 都很难，对，传线上会很少会去支援到龙区的。就刚才那个 UOL 他留了一手。回家也是补了一把白剑，但面板攻击来说还是差卡米尔这边差一些。而且这个时间段确实是卡米尔一个强势期，六级之后啊，贾克斯有了第三下，这个就很好换血了，没有扫到。就对于老干爹来说，平稳的发育就可以了。没了他小兵是。现在青钢影先到六级，狼行往后退一下。对，小花生会先到六级，其实六级这波有机会做点事情，或者直接吃龙的。对，等级上面一直是领先的。下路再次勾，是，是两个，两名坦克是辅助或勾也没有特别大的意义。那蜘蛛选择先动手了，觉得这边红色帮视野做得好一些。主要是下路的话，一直是 V 三这里。拥有线 权，对，他是线权，确实没办法呀，因为侠这个前期推线还是要比近快一些的。那其实老干爹应该能意识到，对，他往河道走，这小龙丢了，要放了吗？那第一条放掉小龙，现在六分，哎，回血了，回血了，拖延一下时间，这是六分五十秒，拿到了第一条小龙。感觉看老干爹的一个动向是并没有想去控第一条小龙的，但其实他们中路在前面一直是有线权的。可能更多的觉得这条小龙放的话，保证一下贾克斯和发球发育吧。渐渐的，蜘蛛也是把自己的这个补刀给补追了上来嘛。现在只落后两组野怪了。但其实蜘蛛这英雄呢，你一定要做事情。他目前来说，这个事情确实做到了，就是拿到了第一条小龙，而在后续一定要提防一下。这一场因为老干爹其实把比较多的这种帮助投入在了上半区，所以可以看到整个下半区的地图是完全是由 V 三这里掌握的。这波很有机会啊，看一下能不能勾引到。但感觉对方往后杀路，快速到六，有点难。杀泰坦，这里手雷弹一下，看护盾 ，Mark。还没有到达六级的情况下，这里找机会，哎，感觉有想法，刚回城就对，刚好回城了，要不然这波确实能够打一些技能出来的，最起码。峡谷先锋已经刷新了，凭借着对线的一个优势，感觉峡谷先锋还是比较有机会可以拿下的。上半区这个泰坦应该是回完城要直接过去了。V3不想放啊，两个都想要。这波不能再放了吧？我觉得这峡谷先锋已经不能放啊，因为对于这种后期阵容来说，你放峡谷先锋，真的给对面这种前期过太大优势，对对对，就很难了。这波肯定是会打起来的，而且奎玛是能够先过来的。是的，奎玛而且可以远距离的先支援吗？对，架狙。而且这现在才回城的话 ，V3 还要强行来看这个峡谷先锋吗？哎，这边有点落单了。
的赶紧过来，现在峡谷先锋还剩4000的血，旁边上路直接开打，谁都不让谁。嗯，烟雾弹给上之后，想去先帮一下卡米尔，但这个地方在回血了，哎呀，对面是先过来了，只能这样。那这样的话要拖到对方 AD 过来了呀。霞这边要靠过来了，先把河道线拿下来。那这波团战很关键、啊。我们来看一下这波色体的位置还可以，因为老干爹这边是视野好一点，所以还是站。开起步了，开起步了，这波怎么说？这被定在了。来了，爆摔！这波我们两个人，奎尔玛交出自己的闪现是规避掉了，看一下能不能找出合适的角度开启自己的大招。但是在来了。完美谢幕，第一枪空掉了，第二枪打中，在旁边被晕到了，但是最后一枪没有能够射出来，是被对方给切后排了，还是最后的通缉，但是伤害有点不太够。隔墙交出自己一个闪现之后回了一口血，但是最后还是有 Pina 拿下了这发一血。可以赚到就行，赚到就行。这波打下来的话，闪现交的有点多。右边是交掉了3个闪现，左边也是一样。是，而且这头峡谷先锋能拿下来的话，那是最好的。是，加油啊！这条拿掉，记得给武器吃点镀层。是。可以，现在小花生在10分钟是把第一头峡谷先锋给控了下来。嗯，准备去上路。帮狼心这里扩大经济优势了，因为本身他现在在对线上面就比较舒适，如果能够快速解放出来他这一条路的话，人青钢也没有办法来到正面。我觉得老干爹小威猛团战都还是可以接的。是他这波峡谷先锋不打算放，打算下一波再打一波团，然后直接推掉对面一塔。主要是1分半后正好龙要刷新了嘛，这条龙的话我觉得是不能放的，看一下能不能利用峡谷先锋牵扯一下对方在中路。去回防，然后站一下龙坑的位置，因为下路现在一直是被推线的。主要其实这把龙打起来还算有优势吧，对面蜘蛛现在装备真的比较差，我觉得可以蜘蛛可以无视他，主要还是看好万豪，对，不能让他抱到人。上一波的话，奎玛是用闪现裹掉了万豪的那一下摔的，那下一波他没闪了，需要小心一些。对，上一波万豪其实他的抱摔已经抱的。对，位置已经真的还可以，其实泰坦的勾空了，然后没有接上 combo， 然后这波其实还要注意一下位置。龙还有30秒的时间就要刷新了，这波狼行的 TP 也很快就要转好。但对面把视野先布好了，三个阵眼已经点在河道了，这波主要不能被对面换到血。还是下路没有什么线权吗？海克斯闪现上来看一下，还好 Max 早早就走开了。嗯、现在 V 三就是站住了那个隘口呀，要顶回去才可以啊！哎，对，这波是趁着万豪在收中线，这把视野抢回来了。上路换血还可以啊，这波换血我觉得蛮关键的。下这波视野做回来了。是，这波换血，卡米尔第一时间如果下来的话，可能血不是特别健康。抢中线，中线尤为重要。现在上路也是先推了线之后往下半去靠，整体来说，这里所有人埋伏在这儿有点危险。西野应该是，西野是有闪现有进化的，我觉得还好。对，这个应该有感觉吧？哎，但是 Mark 这个位置怎么说，直接被姐姐控到之后再勾。是金身躲掉了对方的一发倒钩之后，完美谢幕，由 Peanut 收下2颗人头之后，万豪一爆是没有办法可以换死对方的人头，海克斯最后动点控到的是 Mark 这个位置能保下吗？成功保下来了，奎玛击杀之后，老干爹这一波还是很赚的，顺势可以收一下这条龙，这波就对了嘛，直接放峡谷先锋，对面有点犯迷糊了，是小龙那里有个针眼没去排，然后在这里埋伏，确实有点明显。而且 Mark 这波是有秒表的，是直接能吃3层啊，对啊，还是蛮爽的。现在 Pina 的一个经济已经是有了300块钱的一个赏金啊。来到下路，再帮助 Kramer 可以再吃一点经济。是我们来看这波，开这波，哎 ，Mark 去探视野，这边其实老干爹是应该大概知道的，完全不虚，是 Mark 先去勾引了一下，也算是。主要这个小秒表也很关键。这个经济爆弹。虽然8条大招拉空了，但这个终极爆弹配合完美谢幕，太痛了。那卡米尔还进来送吧？哎，卡米尔这波想换一个，但完全换不了。可能对女坦这个坦有所误，只要有个秒表，这个秒表他们没有太关键，没有注意到吧？是。
这一场 Mark 还是更多的是游走的，其实让 Kramer 一个人在下路待了挺长时间，不过现在也快结束对线期了，而且 Kramer 装备也很好啊，现在，对吧？蓝切再加一个十字镐，这个装备打团清线都很快。就右边手真的很短，你没发现？是，对的。就侠也是短手怪，其他几个就更不说了，就近战英雄。蜘蛛我们就不算了。对，蜘蛛完全没抓到。对，蜘蛛在前面，就我们刚刚一直聊嘛，就他唯一做到事情就挑小龙，但是小龙并不能帮他们在前期滚起优势，直接 Q 打不上去打一套之后，蜘蛛想去帮忙蹲一步，但感觉这边没有什么机会。探头到了，大招拉一下，会被大招给规避掉，闪现过强的。但后续大招应该是要指到了，三打一，这波有点难。过来以后一闪，有点失误啊！这个侠在干什么？李在干什么？最后就被换掉了。这波一闪操作确实有点怪，他这个一闪是不知道他在一闪什么。太难了吧？这波。那其实还是可以接受的，中路推进一波，上路可以继续压，对吧？主要下塔这边应该不会被他推掉，主要中塔更重要。你万豪去下路了，那么中塔失守的话，老干爹接下来中期可以进一步的扩大自己的优势。一塔也是被我们给拿下来。B 三这边的阵容，他们是需要这种比较好的角度，可以直接切进老干爹的后排才可以的。是的。而现在对于 V 三来说，在前中期蜘蛛没有找到声音，可能对于他们比较难了。就看他们的金刚影单带其实也不太好带，而侠的来说，这个装备发育也比较拖。对，其实这英雄没装备的话，对伤害也是比较低的。而且他其实跟其他的辅助都搭配没有跟洛那么好。还好，跟泰坦其实也可以配合一下，只不过他是对线没出优势的话，就这场泰坦也会刮痧的。对。我现在可以看狼形是开始有线权了，他这一路有线权，老板爹就可以打得很灵活。他这还没出三项呢，等出了三项之后，这个金刚影估计剑就要走了。峡谷先锋快刷新了，这条峡谷先锋凭借着自己，上路的一个防御塔的优势以及中路线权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牢牢的拿下来的。对，因为这波对面峡也没有大招嘛。万豪也没有大招的，而且 Kramma 这把很稳啊，他出的是一个护甲鞋，保证自己不死，然后能够给到队友稳定的输出。Kramma 这手可以，对他自己把其实都出了这个护甲鞋，就因为怕三单突他嘛。嗯，也可以看到老干爹从小花生只要拿到类似这种千珏男枪，这种野核，他一定会自己先稳一手。对，这个节奏其实会好很多，就起码打龙团的时候。不会那么犹豫了。嗯，还有一分半的时间刷新第三条龙，这条龙刷的时候，老干爹依旧是手握峡谷先锋以及中上两座外塔的优势的，一定要牢牢的去把握住它。抢到了，还可以。过来之后打一套，哦 ，QW 直接打到了一个三分之二血，但大招直接给上以后，脾气这么凶吗？后续闪现想去帮忙挡一下，大招直接给到对面的后排，而在后续大招拉到对面两个人，大招爆回来之后，这边要拖大，但反手是换掉了对面蜘蛛，但这波感觉你还跑不掉了呀。大招给上，对面的技能有点歪，泰坦没人帮挡呀，泰坦能不能换掉？哇，没有换掉，最后一发没有能够打到。这波其实怎么说有点浪了，对我也觉得可能是。位置有点太深了，对，因为只有野辅在嘛，没必要去那里探那个视野。这脚有点踹的有点疼啊。小龙还有26秒，其实是来得及去复活再去吃这条龙的。嗯，本场的 OP 选手也是给到 Peanut， 这一场的一个节奏还是非常好的。对 ，Peanut 在这个也是找回了场子，没有看到，否则终极爆弹能轰一下。现在的话，狼形出完三项，反正也可以在边路一直给到青钢影这里推荐的压力嘛。我们来看这波。就发现这个位置有点太深了，然后泰坦直接给大招，疏通航道，闪现过来 A 的，能换掉一个已经是不容易的了。对对，只能说不幸中的万幸吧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中路线还没有推过去的时候，要不就别进野去做视野了。主播主要是过去看了。嗯，下路直接放峡谷先锋，把外塔全部拔除之后，兵线可以进一步的。压榨推过去之后，压榨对方的野区。对，其实现在就不用担心，因为万豪没有闪现了，泰坦也没有闪，对面没有任何开的。而且龙是可以完直接拿下来的，对吧？现在对面是不敢接这条龙。在这里蹲一下。
第三条风龙抓一下狼形啊，狼形人过去了，因为反击风暴已经交掉了，这边有点危险，有闪，交闪现扭身扭掉，哎呀扭掉，大招开起来以后，但这波伤害有点高，有点扛不住，扛一下大招给上，但后续提前给到应该没了，而且泰坦这里死线扛塔。这波一交的有点早了吧，感觉能扛住，他刚才是想打但感觉好像不对劲儿，又想走，所以没办法了，当时就现在还是要稳住啊，虽然有优势但是不能这样去掉以轻心。大龙也快刷新了，现在对于老干爹来说进一步的扩大自己的经济优势就可以了。对，其实只要慢慢吃对面野区再等小龙支援就可以了，这边已经两条龙了嘛，就推线嘛，然后控图两件事情。对，反正这边有画条，这边是万豪，因为 V 三他们这个阵容已经没有能把他们的特性给发挥出来了，青钢影这个点没有了声音嘛。青钢影打武器就是这样，你在前期没有把他压死的话，到了中后期就可能自己不太好打了，因为毕竟青钢影是属于一个普 A 型的英雄，而武器大师正好是属于那个旧客普 A 型英雄。现在狼行第二件，看这个样式应该有可能打算做第一，有可能是做死五，第二有可能做破败，两个选择。感觉狼行会做破败啊，做那个死五，死五几率会大一些。 对， 对，因为他毕竟要参团嘛，做破败的话参团可能效果并不是特别好。现在他身上是有 TP 的，而大龙刷新，所以让狼行去到下路带下路的兵线，其他人镇守中上，准备把整个龙区的视野布控一下。这一场的话就属于没有因为太过于心急而去犯一些低级的失误嘛，因为这把阵容靠后一些，对，其实可以拖，拖得起就不用急就行了。来想去追一波，但是这波感觉追不上呀，有视野看见了，然后 Kramer 一个人在中路的时候也非常的谨慎，走位都是靠着自己队友那边去的，想要抓 V3 这里也抓不到，西野要小心一点，这个位置有点深入了，但感觉对方好像知道自己这边有，知道对方有人，这个万豪不敢上来去找，就一个魔抗鞋他守不住发条的，是他感觉好像老干爹这边后面有人的。这波是在上路白赚一个二塔，还可以。蜘蛛直接挂在野区了，因为蜘蛛这个确实没什么办法。他已经好长时间没有能够有经济来源了。对，蜘蛛这英雄就是属于那种在前期找不到声音，可能后中后期我就只能该溜子。他这把的一个野区也是被别人刷光了。卡线很细节，然后把这波线让对方让这红色兵给吃掉。目前西野是全场经济最高，已经是出到了两件套，感觉他们想动一下 Mark 吗？这很难呀， Mark 身上吸血鬼板甲，对吧，余震 Mark 巴不得你来动我，反甚至还要反追你，小龙一分半抓小龙，对，哎，其实这时候再发一下上路兵线是完全 OK 的嘛，这个时候只需要把中路的线推过去之后站住龙坑的位置就行了。这波我其实觉得可以打，因为为什么呢？Kramer 他是有两件套的，因为近这两件套是不比其他 ADC 两件套的，他是可以打出很高的输出。对的，对，我觉得这两件套是直接可以接团的。霞连无尽都没有能够救出来呢，这波回去他应该可以补一下了。万豪上路清下线，龙还有五十秒刷新。V 三可能想要接这波团了。哦，他要做破败，狼行是要做破败，今天就是要干穿。看老干爹的动向，狼行变了，上次我看来我卡变了，他是三项加十五，这把直接出破败了，对手不一样嘛。双方对大龙的这个视野也是尤为的重视，武器就继续带。这条小龙吧，这条小龙，反正两边都围等着一个小龙打团。哦，现在进的暴击很高啊！现在进的暴击有七十的暴击，但是这一波有绕后的机会。不过西野身上女妖破了，被弹掉了，这波
要小心。等一下呗。上路兵线已经带过去了。贾克斯过来。对的，贾克斯这里也是赶过来了。一直在 Mark 去顶就可以了。对 ，Q 一下。但是 Mark 打一下，打到血线，但是感觉来了，是一个大东航，他开的是个 Mark。然后就想抱，但没有找到角度。骗了一下泰坦，大招这波很关键的，这个大招。是。其实我有点搞不懂，这个大招泰坦就把大招交了，而且大的是个女坦，有点着急。哎，闪现一指，哎，骗两，骗做侠的大，骗，都骗了，骗了掉天还要大。把这个爆盖的果实 A 了以后，让你没办法就抢龙，直接把龙拉出来，其实可以打。不、哦，一打二吗？可以的。过来之后，一战二，再往前锤，再锤，万豪只能抱下，但完全没有用，后续再挑战。长长少林寺的棍，而他后续再一把爆，直接爆了对面人，大招抓了三个人，再往后直接拿到单爆 Q 以后，一技能直接被对面闪现，这一波打出来的气势，顺势可以收下自己的第三条龙，之后转战去到大龙处，看一下有没有机会可以趁对方复活之前直接拿下。对，这波应该是可以拿下，贾克斯还在，我觉得贾克斯可以直接踢过去啊。哦，大龙可以直接拿的呀。对，因为是这个时候龙挺容易打的。派一个人去看一下 buggy 就可以了。TP 过来直接拿。buggy 才十一级。帮忙扛一下 Pina 的血量不是特别健康。这边只有两个睁眼，其实把睁眼 A 掉就 OK 了，就是没有辅助的。而且这波武器看装备啊。Pina 的扛的有点多了。对，往后走一下，有一个小骨牌，吃骨牌。等一下 Mark 过来，哎，再把眼 A 掉 ，A 掉就没有视野了。还有四千点血，蜘蛛只能肉身下去探了。还有一个一千八百血，失误了，这个没照到，拿下来，赶紧跑，赶紧跑，卖一个也可以。对对，这波不要打，这波不要打，赶紧走，看一下后续。发条过来了，这波还有机会的。哦，又跳上去，狼心今天脾气很冲，然后就打中打了伤害以后，之后再一个小平 A 拿到了对面的人头。直接可以顺势推进啊，直接可以推高地的。对面没什么清线能力的。哦，今天的狼行真行，大招直接开，逼出了漫天飞雨，然后去抱一下之后，感觉伤害完全不够。而这里蓝色王老干爹伤害，呜、哦，这一波又拉到两个人。在后续首先发条被收掉之后，在旁边就有人追一下蜘蛛，蜘蛛一发暴击，这暴死了对面。而在这里好像万维谢幕没有大刀，得稍微等一下兵线吧。这不要选择撤退了吗？嗯，稳一点，直接撤退。是回家补给，关键值了，稳起来。接近三分钟就直接龙魂了。我们来看一下直播回放，一打二啊，真一打二。对，没啥问题。这两个拿贾克斯没办法。然后发条这个大招，指令冲击波。然后皮娜的闪现跟伤害也很关键。是的。现在老干爹这里根本就不用着急吗？对，经济差已经是在二十七分钟拉开到了一万块钱，而且他们是一个后期多核的阵容。只需要现在处理好兵线啊，站住自己龙魂的这个位置，去拿下地图资源，再找机会推进就可以了。现在选择分带武器去下路带，但武器也没有 TP， 要注意一下。而上路是选择老干爹其余四名过来把兵线推过去，然后再去中路找一波机会。其实我觉得分带只要发条没有被泰坦勾的话，是没太问题的，都可以对吧？对的，这贾克斯一个人能敲掉下路塔的。你这边选择发条一个人在上路吗？我感觉这位置要走一下。直接干敲二塔，现在再次为老干爹拿下了主二塔。但是皮娜这个位置怎么回事？
隔墙拉开身位之后能不能逃过一劫。那对面这样过来再给了一个护盾之后，强手猎鹿一拉，最后还是被一把虚影红拳给带走，拿到了一个 shadow 的人头。但武器狼行这波来了呀，屠营射杀护岩将，看有没有后续，直接一技能先遇到对面，然后这地方倒钩到狼行，但是狼行这边一个韧性鞋，而且后续再往前跟进后一发平直接把对面给 A 死了。这个贾克斯太强了，复活的时间特别久，准备再拖一下时间，哎，过去探一下，找到了吗？哎，猜错了，没事，这个已经无伤大雅了，他没什么清线能力 的，这里想要一波了，看一下对面 AD 还有20几秒的时间才复活，直接顶上去就可以了。其实破两路也还可以，破两路更稳一些，而且上路的兵线续上了之后，对了，下波吃个龙魂，稳一些，过来是，风龙龙魂还可以。因为毕竟这个风龙龙魂能够为武器提供更多的一个切后排的，开个大直接敲是吧？对。因为这个阵容在前期蜘蛛没有做到事情的话，你这个中野联动不起来，对，到了后面就等于是沙包给对面打。Tina的可能第一时间也没有技能嘛，对，所以没有办法隔墙。不是然后这个拉过来，大招拉两个也很关键的。嗯，进到之后，这波贾克斯再次进场之后，把对面所有人逼退。而且 Mark 真的好肉啊！你会发现右边真的缺少输出，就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点。对，在没有装备支撑的情况下面，侠这个英雄打前排速度也很慢。嗯、主要他要对线优势吧，这英雄还是要对线有稍微优势一点。领先，一双鞋和破败。大招雾、哦、这个预判直接逼闪现，闪还在后续技能差一点点，减速到了，能不能跟上后面，这波稍微打一个闪现、啊、可以逼退就行了。对的，等贾克斯从中线带过来。现在狼琴的装备已经是三项死五再加破败以及一双水银海，帕子这一波是出了一个小秒表，要小心 V3 在这一波殊死一波、哎、下路一直带线就可以了，把超级兵送过去。哎，你这不回来看的话我直接给推掉了，仅仅只有一个青钢影的话有点难、哎、还是最后的通牒直接留住了。之后看一下，先拿狼行开到狼行，这还是比较弱的，感觉有点难走呀，拿到了一波赏金人头， Mark 顶在前面，正面的话老概率是只有四个人，感觉还是不要冲动的好。大龙还有稳一点，半分钟时间，这几个传送点了，都是三个人，配上致命华子的一个伤害，这一发爆出来之后，没有人可以跟个伤害。Mark 一马大吉，开启自己的圣火反掌之后顶在前面，哎，卷交织自己金身之后也向后拉。V3 这一波想要找机会，但是西野这个球太关键了，直接是阻断了对方后排跟上输出的机会。是大龙6秒钟刷新，我觉得稳一下，等狼行，然后直接大龙吧。刚才那波狼行确实有点激进了，他是直接想跨对面三个人去锤这个双斯塔的第二座。其实我觉得可以直接包上路的，就是啊，就是直接所有人 对正面也开，然后狼行那边也敲，直接开起来也是可以的。感觉还是配合上有点小问题。大龙刷新了，现在老干爹有两路超级兵的优势，这条大龙稳稳的控下来的话，这把基本没有什么悬念了。对面被发现是出来不了的，除非蜘蛛一个人来抢。而且这波狼行是有 TP 的，如果出来的话，其实还有机会可以让武器偷家。主要对面这波真的来抢，死的也会被一波。你抢到了也是一样被一波的。现在由于，30分钟落后10000，确实经济差也比较大了。可能唯一肥的点就是 Archer 这里已经是四件套了，比 Firma 还肥，但是他没有什么输出的空间呢，他只能打在贾克斯的衣上面、嗯、哇，这个大招差点直接把他给秒掉了，比出 Archer 一个闪现，而蜘蛛叫天落下的瞬间也没有什么位置可以走呀，最后被一枪给崩死。那这里最后开启神枪鬼的玩家也是只能被武器一下一下的给锤死，又是狼行拿个 double kill 在旁边直接阻挠对面回城，爆死了对面的 ace。 现在5个人结束了，应该是可以结束今天我们期待很久很久的一场对局了，充满悬念的一天比赛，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来到自 LPL 赛区的一个武器大师。
而且这把狼行确实行，真的。恭喜老干爹，最后是成功在加赛守住了自己晋级的一个资格。对，但现在我们绝对不能掉以轻心，因为我们现在只是刚有资格去打这个 BO5， 对吧？对，这争夺第四名，我记得淘汰赛的资格。